今天是我们在巴塞罗那的第三天，我们的计划是去看加泰罗尼亚国家艺术博物馆。加泰罗尼亚自治区位于西班牙的东南部，巴塞罗那是它的首府。这个博物馆位于蒙特惠奇山上。这个建筑是1929年巴塞罗那世博会的场馆，后来经过改造用作美术博物馆。这个博物馆的简称是 MNAC。MNAC 以它罗曼式艺术收藏闻名于世，被认为是全世界最完整的罗曼式艺术收藏之一。罗曼艺术又叫做仿罗马式美术，是指在11世纪到12世纪在欧洲流行的一种艺术风格。这些罗曼式壁画来自于比利牛斯山的教堂，在全世界都属于独一无二的欧洲中世纪的艺术代表。除了壁画，它还拥有很多教堂祭坛画、石雕、木雕。这些都是最顶尖的罗曼式艺术作品。此外，博物馆还拥有大量的哥特时期、文艺复兴以及巴洛克时期的艺术品。这是博物馆巨大的穹顶。还有一个特别的展区，介绍了高迪和他徒弟的家居作品。近现代艺术品区也看到了毕加索的大作。这是毕加索的雕像，他的眼光独特，所以看到的世界也和常人不同吧。拉蒙·卡萨斯的双人自行车是杰出的现代艺术作品，美丽的西班牙花边儿，充满自然主义的吊灯，大堂里的当代壁画和特立独行的当代年轻人。博物馆位于蒙特惠奇山上，这是巴塞罗那的制高点，它的海拔高度是171米，高迪建造的圣家堂最高度是170米，因为高迪认为人造之物的高度不应该超过自然之物的高度。屋顶修了一条蜿蜒曲折的步道，可以在这上穿行。可以从各个角度俯瞰巴塞罗那。加泰罗尼亚广场可以看到远处的圣家堂。这就是加泰罗尼亚自治区的区旗。
谢谢收看，请订阅点赞。